咱只见这推土机当时就急眼了，歘一下子来个金鸡独立，回头小轱辘一转，没成想落到巴铁师傅手里了，哐叽哐叽就是一顿抡大锤，再硬的铁你也架不住锤子砸。其实来说，这几组画面只是维修过程中的一个缩影。今天要修啥呢？一个卡特的推土机，说不上咋的了，这个玩意儿叽里嘎巴一顿怪响，反正来说那是蹦蹦跳跳的，就要不走寻常路，那能行吗？作为车主来说，你要报废了，这活谁干？所以说来到了巴铁修理部，要给他诊疗诊疗。作为师傅来说，除非不出手，出手必伤人。就人家的技术，那家伙拿过了小扳子，嘁哩咔吧对着这个牙轮就开始拆卸。这个大牙轮呢是驱动牙轮，有一个从动的，一个驱动的，然后这链条吧，然后这个履带是靠一些支重轮啊、挑轮啊维持着这个胀紧。作为这链轨拖拉机，它有一项什么好处呢？它有液压系统，自救功能比较强大，没事自己俩爪一支，哎，这轮就离了鼓了。此时这牙轮跟拖架子就已经分了家，接下来就开始拆这个啥呀？这玩意儿叫啥来着？应该叫驱动轮边剪压盖。反正来说吧，不管它叫啥，就这里边有动静，嘁哩咔吧一顿乱响，弄得这链轨拖拉机一激动直哆嗦。作为推土机这个驱动轮里边也是大齿轮、小齿轮，作为一个减速装置嘛，一级减一级，越减速越有劲儿。你要都是增速了，那就没有劲儿了。接下来这哥们拆掉这个锁片，然后把这个大帽螺丝给它拧开。这是拨开云雾见青天，为了找到毛病，那得一层一层的往下扒。但是扒归扒，有时候轻易，有时候难整。接下来这巴铁师傅就遇到了难题，这个大牙轮子没法往下揪了。这几个壮汉轮着班，屡次三番的抡大锤，一点也没奏效。既然说人力不能撼动，那就得想点绝招。于是乎又找来了个揪子，就这揪子可不是一般揪子，随手揪个螺丝啥的，这是液压的。我一说揪子，大伙指定说老酸你能不能来点专业术语？这玩意儿专业术语叫啥我也不知道，应该叫拉拔工具，也有人管它叫拉马。但是说起这个拉马，我突然想起一个拉驴这个话题。我记得过去上市场逛大集，哎，总有拉驴的，谁能知道这个拉驴属于什么行业呢？有没有上过街逛过集的朋友给大伙普及一下子？但是话说回来，拉马也好，拉驴也好，都是借助一臂之力。但是你别小瞧现在拉驴这个事儿，现在已经从线下走到线上了。我这嘴还没等嘟囔利索呢，这拉马就起作用了，咔吧一下子就把这轮给它揪掉了。但是管松动也白扯，接下来这哥几个又是一波技术输出，费了9牛2虎之力才把这玩意儿顺利的打开。作为一个卡特的推土机，如此坚固顽强，维修拆卸都有这么大的阻力。如果说你没点5把超，不会这方面的技术，一点也不了解它，你想维修它那谈何容易啊。不过此时看上去这里边也没有啥复杂的结构，传动齿、减速齿，至于究竟哪块有问题，细心的修理师傅现在开始逐步打量。管说是嘁哩咔吧哆了哆嗦，原来如此啊，齿轮都掉牙了，崩的一个豁子一个豁子的。既然说能把齿轮子崩豁子，指定是有啥玩意掉叉子了，这是硬咬的啊。接下来这么一看，这个齿圈有点问题，这轴头上也整撸了。既然症状也确定好了，那就抓紧挂个急诊，立马送入 ICU。 于是乎，巴铁小哥驾驶着单轮小推车疾驰而去，风驰电掣般来到了诊疗科室，呱唧往地上一撂。此时老专家一看，哎呀，又有园子送上门，迈着4方步过来观瞧。哦，原来是推土机上的这个玩意儿坏了，你也不用做 X 光，也不用做磁共振，你就给我架到这个车床上。就咱们这个铺子绝对是以德服人，能让你节省的，绝对不让你浪费。车主呢，你也不要有啥心理负担，你就多多少少准备点圆子就行。行家一出手便知有没有。这巴铁师傅是个车工，嘁哩咔吧给他卡到车床找正之后，小顶锥这么一顶，虽说不用 X 光也不用磁共振，
但是膀胱这么一扫一瞅，这玩意儿涮轴了，磨的那是扒拉溜秋，坑坑包包的，这咋整啊？电焊伺候。不过在用电焊之前，他觉着旁边这块还得罩上点，思前想后也不知道用什么办法。但是有一句话呀，温故而知新呢。这哥们把小时候尿尿和泥丸那个事儿又重新温习了一下子，然后就照本宣科，弄点泥儿啊给他箍上啊。那此时有朋友不理解，为啥用泥儿给他箍上呢？因为旁边是螺丝扣，如果说呲电焊，这小焊把吧容易伤着扣，所以用泥给它箍上。这个方法那是行之有效，回头用水一呲，干干净净。接下来对于呲电焊来说，这哥们那是轻车熟路，而且就是一码的照面，呲啦呲啦一层对一层的就往下整呗。不一会儿就把整个这个轴头焊满了，然后又给他浇了点水，也就定算给他淬淬火。也不知道这一方法管事不管事，反正来说那个轴头多少还有点泥呢，估计那泥也能起到一定的保护作用，不但能保持这个螺丝扣不受伤害，多少的这个硬度吧还能维持一点。随后就是车床跟进，既然焊完了就得车销啊。作为车员来说，那就嘁哩咔吧一面往下搂呗，反正这上面也没有太繁琐的活，给它搂光溜了，把这个焊点给它出溜平了，然后按照这个轴头原有的尺寸给它奏出来就行。主要目的是为了上轴承，只要这个轴承在里边不咣当，那就算是完美解决。眼前这个尺寸已经基本合乎要求，巴铁师傅把这个轴承给它套上，回头哐当哐当一顿听，套上来再给它砸出去。这个 ICU 的工作到此已经结束了，至于圆子这方面那指定是轻松到手了。但是接下来这个举动也不知道是算从 ICU 撵出来的还是算请出来的，大家能不能给个定论？至于崩牙的齿轮该换的换，维修一回也不能说一毛不拔一点也不付出啊。这个主要毛病也就是轴承散架造成的，这帮哥们在齐心合力把这个东西原封不动的再给它装回去。接下来把这履带往上这么一倒，然后再给它接上，就这个推土机它再也别蹦蹦哒哒的叽里嘎巴了。好了朋友们，记住了，我叫酸不溜，每天分享有趣的汽车故事。